嗨，大家好，我是建宇。今天我们来介绍一些基本我们日常上在帮客户维修的一些基本常识。那我们的维修就分3个阶段。第一个阶段，我们的员工刚进来的时候，就是学不用拆机的维修，就是我们之前的影片在介绍的说，教你如何清喷头、抽空气，还有抽废沫管这一些最基本的。然后它可以维修好大约7、8成你们客户使用上的问题，因为就是喷头阻塞的问题。然后再来就比较进阶的，进阶的时候就是会有一些错误码，然后告知你说哪个地方要更换，或是你可以很明确的看到有卡纸，或是你可以看得到皮带断掉之类的故障讯息。那这个维修方式就分2种，一种就是像我等一下要介绍的，直接更换机身。对，那这对我来讲，就是我们公司为什么可以这么快速维修的秘密吧。对，因为对别人来说，我们机身的料很多，所以我们在做维修的时候，我们常跟客人讲说，我们帮你换整个机身。那整个机身的状况下，你就可以快速的拿到你的机器，而且机器几乎跟一台新的一样，可能只有主机板跟喷头是旧的。所以我们在之前的影片有教大家如何去拆主机板。然后之前也有教大家如何去拆喷头，那你只要会这2样，你就是半个工程师了。对，假如你有 DIY 的精神，那你想要自己以后可以做这样的处理的话，你就继续接着看我们的影片，那就可以学到很多这方面的知识。最主要你们可能不太知道，每一台机器其实喷头是只有固定那几颗而已，所以很多的，除非你是同样的机身做更换，那是最简单，你只要会拆机，同样的喷头跟主机板移过去就好。可是你只要是不同的机种要做更换的话，那也可以在下方留言，那我们就可以跟你讲哦。例如4730跟589是同一颗喷头，那如何去做更换？这一些也可以在未来的教学里面，想学的话就在下方留言。那我们今天这个客户他遇到的就是。他的机身已经印了40几万张了，他的皮带会一直出现000031。对，那这些错误码其实是有一个表格可以去查，说它到底是什么地方坏掉。那000031，它这个就是皮带已经快断了，左右跑的拉动的那个皮带，或是它马达会有阻力，它才会出现。那我要么就是换马达，要么就是换皮带，这样。对于我来讲，我要做2次的工，我要拆一台新机的马达跟皮带换过去，这是非常麻烦的一件事情，而且工时会非常的长。那在我们公司里面，我们就会直接给他一台全新的机身，那把这些使用过的套件移过去。尤其是我们会帮每一台机身去做一个定义，像这种高阶机大约是30万页，然后低阶的机器大约是5万页到10万页就可以做机身的更换。只要维修的时候，你只要单换某方面的备品，它价钱可能差不多，可是未来你可能今天换了某样马达，明天是皮带断，那你会后续累积可能加总的那个维修金额会比换一个机身更贵，然后可能你要多跑好几趟的维修，其实这是不划算的。所以对于我来讲，我会比较建议说，假如你是达到它的使用的寿命，所谓的寿命就是张数已经达到了，或是它年限到了，那直接换机身是最方便最快的选择。对，所以我们今天就教大家怎么把机身移过来。那一颗喷头，通常在我的经验里面，你只要不藏卡纸的话，它就不会撞坏，然后不要混加墨水的话，那它就不容易阻塞，喷头内部也不会塞住。这样一颗喷头是可以用坏3个机身的，所以机身的备料多寡，其实跟一家公司在维修方面的经验还有速度是有关系的。那以后我们卖机器的时候都会搭售一些全新的机身给你，只要有需要的话，就顺便把它带回去，然后可以透过我们的影片，以后你的机器的使用下，尤其是音量很大的这个同业，他们是做出租的或是补习班，就可以选择这样的方案，
带回去自己做 DIY 动手做，就可以省下很大一笔费用，然后也不怕说，我很好的机器以后要再继续使用的时候，下一台备机新的型号我不喜欢这样子。OK， 那我们今天就来教大家怎么去把这个套件移过去。OK， 那我们今天看到的是4734，那我们在印表机Epson 的来讲的话，他们就是4730系列。那4734它是澳洲的品牌，那它有中文系统，所以我们这一次拆的是这一个系列4734。那台湾可能没有这个型号，它的对应机种是我们台湾的C5890，它是同一颗喷头，可是它少了双面影印的功能，只有双面列印啊。可是它喷头一样，就是3秒1页，可以1分钟印20页的机种。有很多高阶的机器在国外，其实卖的十分的便宜啊，可是在台湾是没有这样的市场。最大的原因是因为我们台湾的维修太方便、太便利了，所以很多的客户他不会选择像国外这样直接用高阶的机器。高阶的机器比较稳定以外，他们因为没有那么多维修厂家，所以他们在做这种机器的买卖，他们买的高阶机可是坏掉，他们一样就是只能换新机，不像我们需要做维修以后才去确定不能修才会去换新机。所以在国外，要么他们就去买这种二手的机身，自己去更换套件，去换喷头，自己来维修。另外一种就是直接整台机器丢掉，所以他们的机器通常会比国内便宜很多，可能甚至1半的价钱。可是他们坏掉就直接换新的。那这一台就是全新的机身，看一下。那我们今天是介绍怎么去换这一台机身。这台机身要介绍的原因是因为我们之前有出给比较特别的客户，就是音量大的客户，他们可能去做租赁的或是补习班之类。那他们每次都是把它印坏的，而不是放到坏掉。那换机身对他们而言就是非常的需要，很多他们就变成常常会没有办法在我的电话里面去看说哪里机器有问题要去做更换。这边我们会先跟大家讲，这种机身会常遇到的就是它卡纸的状况，要把纸张完全抽出来。我们最近也常遇到客户从国外带机器回来，那会遇到不会维修或使用的状况，也可以来找我们。只要是 Epson 的，其实它的型号不一样以外，它里面的内部构造都是一样的，所以也可以找我们做维修。OK， 这个就是你要把整个抽屉可以抽出来，去看它的这个下面的取纸轮有没有掉下来或坏掉。对，那印多了，它这个取纸轮会断掉，它就会垂下来，然后纸就会抓不上去。这个是我们常会遇到的状况。好，再来就是我们说的后方静止器，这个后方静止器是可以拉出来，看这个地方有没有卡纸，这里面有没有卡纸。对，这个地方也是我们会常遇到的。那这个部分都解决了，还是出现错误讯息的话，那就是机身已经部分老化，需要换整个机身。我们接下来就教大家怎么换这台机身。一样，我们在拆机的时候，只需要1根螺丝起子，最好是电动的，不然的话，上一次我们拆5890有非常多的螺丝，而这一台比较少，可是一样大约10几颗。那我们来教大家，这个是我们所谓的改机，对。那这边改机的这个套件，你可以把它照这个步骤，把这一个我们需要的这个部分前盖跟侧板取下来，再把它移植过来，这边就可以把你的套件移植过来。那我们
之前有教大家怎么拆喷头，再把喷头移过来，这样你就把这台机器完整的改装了。对 ，OK。这个是废墨盒，到时候刷完机，这个是可以接废墨瓶的，所以我们废墨盒就可以另外拿出来。好，那我们一样打开后盖，它会有螺丝在里面。它这个拆的话，就是拆两边的侧板，再拆扫描器，就可以做机器的更换。OK， 我们刚刚后面已经先把螺丝侧板的螺丝拆掉，那我们要拆右边的侧板，再来就是这边下面也有一颗螺丝，然后这边上方。这样我们侧盖就可以先拿下来。这样它的侧板就拿下来。OK， 那我们来拆另外一边的侧板。另外一边的侧板就一样，上面有螺丝，然后下方这里一样有一颗螺丝。然后再就是后方的螺丝，OK， 那我们侧板就可以再把它拉下来。其实印表机的维修不外乎就跟我们在组乐高积木一样。你知道怎么拆就会装回去这样子。那很多的地方你不太会维修，就是你不知道螺丝长的地方在哪里。OK， 一样就可以把它拉起来。OK， 这样侧板就拿下来。再我们一样就要拆我这个上盖的这个面板。它上盖面板它的螺丝就藏在这个前面板。很多人不知道，它就是藏在这前面板这个地方。这边有2颗，有时候硬拉就把它拉断，结果这边有2颗螺丝很藏在里面，不知道。OK， 然后这边上面2颗。再要比较注意的是，这边旁边这个横杆有1颗螺丝，这个是有冒盖的，记得一样都出牙有冒盖的 ，OK。然后这个就把它搬开，搬开以后，这边的旁边的螺丝才可以拆得到。然后后方还有2颗螺丝，这时候你以为已经拆完了，其实后面还有1颗在正中间的位置。后方这正中间还有1颗。这个没有用的话，它也是拉不起来。OK， 这样我们就已经拆完了。那基本上我们这时候就是把我们的套件直接给装上去。
我们把套件再把它装上去，这样子。装上去的步骤一样，先把面板插回去。OK， 然后我们侧板装回去，然后另外一边的侧板再装上去，这样我们就改好了。再来就是把喷头移过来，这样我们就换完一台全新的机器。那基本上，这样的维修是最快的，包含不管是全新的 L 机啊，或是我们改装的 XP2200、2930，基本上你只要有全新的机身，我们的改装就是把它移植过来。那因为我们为什么要用旧的这一些面板，是因为我们会修这边的一些塑料，让这些管线好跑。那你只要把旧的直接移过来，就不用再去修这一个新的机器的塑料。今天我们要教学就是很简单的，就是我们要跟大家讲，其实维修并不难，只是你要有没有零件或是备料可以去让你做这样的更换。假如未来你有需要这种比较高阶的机器，或是比较特殊的机种，那我们通常在新机的时候可以提供备料给你，那你就可以自己回去有 DIY 的精神，然后坏掉大约印了20-30万页或超过10万页以上，你觉得机身脏脏的想要更换，你就可以自己这样更换，或是你把备料留在家里，有任何的问题以后。可能我们公司已经换型号了，你还是想继续使用旧的型号的话，你就把备料带过来，我帮你把机器移过去，只收我们这个移的工钱，甚至只是机器激活的费用就可以了。那今天的教学就到这里啦。那有任何其他机种想要学习的，或是其他特殊的机种，现在从国外买回来无法使用的，那问可不可以改机的话，也可以联络我们。我们帮你测试看看，或是找相对的程式，看有没有办法帮你破解。今天就到这里了，谢谢大家，拜拜。